大家都知道，技术领域会因应节日以及赛季的主题而推出不一样的时装，让玩家们穿上服装后更能融入游戏当中。在前阵子因应 S9 赛季而推出亚洲舞王套装，近期的影片兔兔也都穿这套服装。但是在一个充满音乐的赛季，如果想更融入音乐节的世界，那就一定不能忘记白驹光年套装。没错，今天就要来介绍这套时装。为什么兔兔会推这套时装呢？主要有三个原因。一，不需抽取，直接购买。虽然这套时装需要用钻石购买，但重点就是可以直接购买，不像其他时装都需要用礼盒来抽取。在抽时装时，有时非常的看运气，如果运气不好，脸黑的时候，一套时装都有可能抽得比一台 A 车还要贵，所以这套时装能直接购买真的是很划算。二，意外的百搭。这套时装除了可以让你在一秒内变身凌波凌之外，另外几乎 80% 的发型都很适合这套服装呢。在众多发型中，兔兔选出三种认为最好看的搭配。第一个，凌波凌短发风格。虽然有些人很排斥短发，但是不能否认这一次的短发真的很好看。第二个，静姐姐的星之女皇发饰。没错，就是人见人爱的静姐姐发型，紫白色的大波浪长发搭配这套服装，仿佛静姐姐的 2.0 升级版。第三个，炫彩魅音发饰，这也是兔兔认为搭配这套时装最好看的发型。炫彩魅音原本的套装也是以音乐主题来去设计的服饰，当然也有其他双马尾的发型，但是炫彩魅音的发尾较长，在呈现上也更为闪亮，搭配起来真的超级好看，仿佛自己的人物化身成初音。三，非常适合 S9 音乐节。在这一赛季充满着满满的音乐元素，除了即兴炫音和即兴律动为必备配件，手持的部分自然少不了麦克风的造型，这边搭配活动领取的尼采幻音手杖，在背饰的部分选择尼采幻音背饰，脸饰的部分选择 S6 荣耀勋章的奖励沧海之音脸饰，仿佛身上的蓝色光纹延伸到了脸上，真的超酷炫。最后，如果想问兔兔的巅峰荣耀戒指如何获得，是从高级戒指宝箱抽了40抽抽到的，给大家参考一下。男生角色这次也有另外收藏，毕竟好看又可以直接购买的时装真的不多。这套时装目前会在商城贩售到5月底，喜欢的话不要错过咯。另外再告诉大家另一个活动消息，那就是兔兔最期待的甜蜜旋风登场啦。有看过10000 QA 影片的人都知道，云尼路的专属赛车甜蜜旋风就是兔兔最期待的赛车。甜蜜旋风虽然是 B 车，但甜点打造的车型真的是超级无敌可爱。那要如何参加这个甜蜜宝宝的活动呢？一，每天登入游戏后可于网页中获得奶嘴一个。二，将邀请连结传给好友，好友透过连结成功登入网页即可获得奶嘴。三，被邀请方需先登入活动网页，再点选邀请连结以完成邀请。四，成功邀请好友即可获得特性赛车甜蜜旋风，车辆将会于活动结束后陆续派发至游戏内的信箱。五，成功邀请好友即获得抽取 iPhone 11 Pro 的资格，邀请越多的好友中奖几率越高哦。得奖名单将于6月5号前公布于官网，参加活动的相关网址都在下方的置顶留言，大家也可以在这边互相留下邀请连结，一起互相点选参加活动吧。最后的最后，不要忘记5月31明星争霸赛，兔兔与你相见。今天的影片就到这边，我们下次见咯，拜拜。